乐成子学堂。咳嗽，咳嗽，《内经》云：五脏六腑皆令人咳，非独肺也。咳只是个表象，多与体质偏弱、夏季冷饮、空调过度及空气污染有关。总的病机是肺湿清肃，肺气上逆，多是本气先虚，外受邪气、寒热错杂之故。所以一定要辨清真伪，是外感还是内伤，是寒还是热，在表还是在里，才能因症施治，否则极易造成肺气郁闭。好了，我们现在开始上课。今天呢是春分的节气，这个节气是什么意思呢？说是春天呢过了一半了，春分嘛，分一分为二的意思。那么这个时节呀，一定要注意养生，春季的养生很关键的啊，不要吃一些生的、冷的、凉的东西。而且呢，要注意去保暖去，好好穿着。为什么要春捂秋冻啊？说的也是这个意思，不要风寒了，因为一风寒会怎样？会引起咳嗽的。那么这也是为什么今天要讲这节咳嗽的课的一个主要原因。因为我们知道啊，春为木啊，春为木，属肝嘛啊，那么金呢，它是克木的。那么春天的时候啊，木旺，这样它就反克金。那么这一反克金呢，金弱了，就容易咳。那么说金是什么？木是什么？金呢是肺，木啊是肝。所以春天呢，一般这肝火它比较盛。这肝火一盛了之后啊，火克金嘛，就把你的肺啊这个功能可以弱下来了。这也是我们说春天为什么有些人会咳嗽的一个主要原因啊！不要小看了这个咳嗽，咳嗽这个可以引起很多的病。翻过来说，咳嗽也是有很多内在的、潜在的那个病所引起的。所以说，咳呀不完全在肺，这是《内经》里面说的话啊。咳不完全在肺，也是可能是在五脏，其他五脏六腑里面它弱下来了，反映在肺上的。那么这个咳嗽啊，是我们这个日常生活中啊常有的事儿。那偶尔你咳嗽一两声，那对人体没有什么伤害啊。那么长久的咳，或者总是剧烈的咳嗽，这就有问题了。说明啊什么呢？说明你的内脏受到损害了，或者是肺部的本身受到外界的袭扰了。因为我们知道呀，肺是焦脏，是娇贵的那个娇啊，它没有这个痛觉的神经，它不知道痛。那么所以肺一伤了之后啊，它没有这个疼痛的感觉，只能以咳嗽的方式向外去表达它。说哎呀老师啊，怎么咳嗽还有这么大的功效啊？是啊，这是用来身体机能用来向外去报警用的。这里面可闹懂了啊，咳是咳，嗽是嗽，不是一回事儿啊。有人说咳嗽它那是一种术语了。其实这个术语说的它是有分寸的。咳是咳，嗽是嗽啊，它是俩事儿。那么咳是什么呢？咳是有声无痰。嗽是什么呢？嗽是有痰无声啊。你体会一下什么叫咳，什么叫嗽。那么这里面说的是什么呢？龙吟虎啸啊，龙吟虎啸。龙吟呢其实就是喘啊，就是喘。虎啸啊它才是咳啊，虎啸才是咳。那么肺为金，金是白色的，所以说嘛，说肺是白虎。那这里面说虎啸也叫虎吼啊，也叫虎吼，大声的咳。你看有的人呢，他一咳嗽
之后，你听着它那个声都撕心裂肺的啊，里面有一种很空洞的感觉，那就叫咳啊，那叫咳。那么这个咳嗽啊，它只是一个表象，它很多都是跟体质偏弱有关系的。你比如说夏季啊，春季咱不说，咱说夏季。夏季啊，吃冷饮，有的人呢吃冷饮一顿吃饱了算，这样吃冷饮之后，这个冷气它自身这个寒的东西它就伤肺了啊，它就伤肺了。还有空调用的过度啊，也不好。这做寒气嘛，寒气入肺之后就形成了寒凝，寒凝化火成痰，就阻塞了你的呼吸道，这样就出现了咳嗽了。那么还有这个空气污染，你比如说雾霾啊，吸到这个肺里面、气管里面走，它出不去，为什么呢？它沉积在里边，一点一点的，如果要多了的话，那就形成了吸肺。什么叫吸肺啊？就很多的灰尘下去了之后，通过你的体液一搅拌，像混凝土一样积在你的肺泡里面，你的肺泡就没有什么收缩的功能了。所以说《内经》上说啊，这个五脏六腑啊，皆令人咳，非独肺也。什么意思呢？就是你的五脏六腑啊，它都能让人咳嗽，不就是肺这一脏而已啊，它不就是这一个角度。那么从中医的角度讲，上古中医说的是什么呢？说的是咳嗽分外感咳嗽和内伤咳嗽。那么外感咳嗽啊，主要就是由这个外感的六淫邪气，那风寒暑湿燥火嘛，由这六淫邪气它所引起的。那么从皮毛或者从口鼻一路体的，那它主要进来了之后啊，让你的肺宣发酵，肺宣和肃降，这功能没了啊，失常。金生水嘛，它生不出来了啊，它降不出去。那么这样就会引起咳嗽啊，那么内伤咳嗽啊，主要有以下这么几点啊。我刚刚说的是这个外感咳嗽，那么现在说说这个内伤咳嗽。内伤咳嗽啊，主要有以下这么几点。那么饮食和情志上的这个受伤啊，饮食的受伤，吃多了之后呢，吐不生津了，为什么脾胃受伤了吗？脾胃受伤了之后，清气上扬不了了，那么肺里面就没有清气了啊，换不了气了，这样会出现咳嗽。那么还有是情志所伤，那情志就是你的情绪啊，情绪所伤。其实情绪所伤啊，另外一个它也属于它的本因的一部分啊，一会儿再说。那么还有什么呢？肺脏生病啊，肺脏的生病啊，也可能会出现咳嗽。你比如说肺上如果有结节了，或者是肺上有什么肿瘤一类的东西，或者是支气管扩张一类的东西，它都会出现咳嗽，而且有的时候咳嗽的很严重啊，很震撼。那么饮食不当这一块啊，主要是指这暴饮暴食啊，饮酒过量，那么这些都会产生内热啊，多余的食物在胃里面它会产生内热的，喝很多的酒它也会产生内热。那么这些内热呀，它在熏灼你的肺和胃，那直接损害了你的肺脏，那这样就可以直接造成咳嗽。这说白了就是什么呢？里面的内热发不出去了啊，为什么这样说呢？热咱知道自身呢，它就是一种虚火啊，那么这个火上来了之后呢，水跟不上来，那这样是肺经下不去，就出现了刚刚说的这个咳嗽，它怕燥啊。那么第二种呢，就是好吃一些生冷的或者是肥甘油腻的食物，那这样损害了脾胃功能，直接就是这个痰浊
就出来了啊，这个痰浊的东西就生了。那么这个痰浊的东西啊，在肺里面一下子就把气道给阻住了，造成肺气上逆出现的咳嗽啊，这就是典型的吐不生津啊，典型的吐不生津。这个第三个是震怒或者是喜悦过度的喜悦，这是属于是情志的刺激啊，情志的刺激。你像范进中举那里面，他是因为一听说他中举了，乐的那个喜过度了，喜过头了，结果呢这个痰饮封闭了心窍，造成他的疯癫啊，造成他疯癫。那么这里面呢这个愤怒加上喜悦也可以刺激他，造成的什么呢？他的肝湿疏泄啊，他的肝郁了，湿疏泄。那么这个时候会气郁化火啊，气郁化火之后呢，它往上走啊，火往上走，一走了之后就上扰肺经了啊，让你肺的肃降的功能失调啊，津水下不去之后，它反过来往上走就咳了啊，就咳了，老觉得嗓子那地方痒啊，就是咽部的地方痒痒的，这就是这个肺火上逆的形成的。这个我记得我在上节课讲咽炎的时候我讲过这个啊，就是说虚火往上一走之后，咽部就发痒了，咽部一发痒它就咳嗽啊，它就咳嗽。那么第四个呢是肺脏的疾病啊，日久而反复的发作那而且是这个千言不愈啊，它怎么治也治不好啊，怎么治也治不好。那么这样啊就会造成肺部的气阴两伤啊，肃降无权了。它本来是肃降的那么个器官，结果现在呢失去它的权利了，做不了了啊，它做不了了。那么肺津又不足啊，内郁化火而燥热，那么肺气上逆，这样也会出现咳嗽。就是说肺呀，它是个焦脏，它怕什么呢？它怕燥热啊，它怕燥热。我们知道啊，这个筋呐，你这个不管是什么样的好铁好钢，你到火上一烧，它马上就变软了。它怕火啊，它怕火，冷凉一点，别太热了。那么第五点呢，第五个这个内伤的原因呢，就是什么呢？就肺气虚啊，那么不能布这个津液。那么不能布津液之后怎么弄呢？它里面就开始凝聚了，一凝聚形成是什么呢？形成那个痰核。这个痰核呀，它就在那个肺泡里面越聚越大，越聚越大，最后它把那个支气管给堵死了啊，给堵死了。那现在西医啊，很多人认为说那叫支气管炎，其实不是啊，其实不是，那是肺气虚造成的。那么肺阴虚火浊啊，这样是呢，容易伤害里面的这个津液啊。这个津液是什么呢？津液就是阴嘛，阴性的东西。火重了之后，就像一个锅里面有水，火一旺了之后，火重了之后呢，里面的水就干了。这说的也就是这个意思。那么这些痰湿啊、痰浊的东西啊，一阻滞之后，肺气就不能够这个敛降了，它就不能收不回来啊，收不回来，反而上逆。这一上逆之后，咳嗽的很厉害啊，咳嗽很厉害。特别像有一些人呢，他咳嗽的时间比较固定啊，很多人是这样，咳嗽的时间比较固定，在什么时间它会发生咳。那么这个一会儿我们再说，这跟你躯体中的那个气运转的子午流注有关系啊。一会儿我再说12个时辰，什么时辰发生咳嗽，是因为哪个器官出问题，这一会儿再说啊，一会儿再说。那么我们刚刚说了，造成咳嗽的内外因，这是两因。我们上古中医讲的是什么呢？疾病它都有三因，说三因疾病啊，叫三因疾病。我们知道有了内因，有了外因，那么这里还有一个最本质的东西，就是说你为什么会得这个病，
最本质的东西是它的本因啊，是它的本因。那么我在以前课我讲过，我说过，一个人的生辰八字啊，就决定了你这个人这一辈子会得什么病啊，都在你生辰八字里面，这是你天生的啊，这是你天生的。这里面很大的一部分就是它的本因啊，就是它的本因促成的。那么造成咳嗽的本因是什么呢？啊，不管你是外感咳嗽也好，还是内伤咳嗽也好，它都是通过肺和上呼吸道而发出来的啊。我们知道啊，肝藏魂，肺藏魄啊，其实咳嗽的本因呢，就是肺中的气魄出了状况啊。气魄，我在以前讲课的时候我讲过，气魄就像7只小狗一样在里面，它是一个守护神呐，它是守护神，它总共是7个啊，它总共是7个。那么这出现这种状况的诱因是什么呢？出现这种状况的诱因就是一个字，一个惊字。惊吓的那个惊啊，左边一个竖心，右边一个北京的那个京字啊，就是惊吓的那个惊。有人说是惊吓，其实它们的本质是不一样的啊。它这个惊吓2个字啊，虽然它是连在一起的，好像它俩是一样的，其实它俩不一样。你把这字弄明白了，有些东西你一下子就弄懂了。这里面惊是惊，吓是吓，又是俩事儿啊，又是俩事儿，就像咳和肃一样，它又是俩事儿。什么是惊呢？惊是没有预知的慌张啊，没有预知。比如说你在哪突然间出来一个人，和突然间出来一个什么东西，把你吓得机灵一下子啊，毛骨悚然的，这是没有预知，一点预知没有。那么吓呢？吓是人为的慌张啊，吓是人为的慌张。吓这个是什么意思呢？害怕。我知道那个东西害怕，比如说有的人说害怕鬼，他走那个地方他就很胆怯，那叫吓啊，被什么什么吓着了，那叫吓。吓其实是它是有预知的啊，它是有预知的。那么有人说那不就是恐惧吗？错，又不对了。恐是恐，恐是什么呢？恐是有预知的害怕啊，有预知的害怕。惊恐嘛，惊恐是有预知的害怕，那个恐啊，就是恐怖分子那个恐嘛啊，很恐怖，预知有预知性的，知道那个东西害怕。你看他们之间是不是有很大的区别啊？那么对肺魄影响最大的就是这个惊字啊，就是这个惊字。惊这一下之后啊，肺啊它本来是自主呼吸的，不用你去指挥它，它是里面的神经啊自动的有节律的呼吸啊，你不用去管它，不用管它。那么受惊了之后啊，它直接的脏器实际上它不在肺上啊，不在肺上。说有人说哎呦惊了之后把肺吓坏了，不是，它不是在这上面，它是在哪呢？上焦啊，我们知道就俩器官啊，一心一肺。其实真正受惊的是上焦的心脏啊，是上焦的心脏，在心脏上啊，我说的很清楚啊，是在心脏上。那么这个心脏啊，跟你太乙空间里面那个心，它们是直接相通的。说心在哪里了？心在你的太乙空间里面。什么是太乙空间呢？太乙空间如果要用一个形象的这个语言刻画来说，就是以你的肚脐为球心，把你的胳膊腿都伸开，然后内体的转动形成的那个球，这个球所形成的内在的空间，这就是太乙空间。我记得在一些课程里面我都讲过啊，这里就不多说了。这个以前我讲过这个。那么这一惊之后啊，就出现了脏器的损伤啊。那么肺啊是华盖，
我们知道肺是里面五脏六腑的贴，叫华盖啊，它是华盖，它是保护其他的这些脏腑的啊。那么靠谁来保护呢？就靠肺里面的那7只小狗，咱说肺魄啊，魄力嘛，肺魄，就靠那7只小狗，那是7只小看门狗啊。魄必须得安稳了啊，魂魄这都一样，必须得是安稳的啊，不能惊心啊，不能这个魂魄不稳，魂魄一不稳就出问题了啊，就出问题。那这里面说的这个7只小狗啊，其实就是我们的魄啊，就是我们的魄，魂魄嘛。以后我会讲到魂魄医学，会具体的说这些魂都是干嘛用的，这些魄7个魄都叫什么名字，都是干嘛用的，在里面主要它是负责哪一面的，都是独当一面的啊，这等面授课魂魄医学里面会讲的。那么心脏受惊了之后，一惊了之后，这7只小狗啊就开始狂吠不止啊，因为它不知道是什么情况呀，它狂吠不止，这就是从口鼻中发出的咳嗽声啊，这就是从口鼻中发出的那个咳嗽声。那么这其实也是那句叫惊心动魄的这个本意啊，惊心动魄，这个说的不是现在成语里面说的那个什么什么的，它的本意就是这个意思啊，因为心受惊了，所以说你的魄开始触动了，这一触动之后，7只小狗开始叫了，你就咳了，你就咳嗽了，它的本意就这个啊，没有第二个。那么这个惊字啊，它只是咳嗽的一个内在的诱因，而它的本因是比较复杂的啊。里面呢，你比如说有的人呢，他为什么是肺病死的，有的人为什么是胃病死的，有的人为什么是肝病死的，他都有他的内在的这个本因，但这个很复杂啊，这个很复杂。那么就他的本人来说，他有累世的啊，一世一世的有累世的原因啊，有累世的原因。从他这个家族来说，他有他祖灵的原因啊，也有他这个本世所经历的东西之后所促成的，这也就是咱说的那种业嘛啊，本世的业也可以造成他这种咳嗽，这种惊吓而产生的咳嗽。那么其实是什么呢？其实啊，就是他的德性问题啊，就是他的德性问题。什么德呢？义德。我记得我讲到鼻炎的时候，讲到咽炎的时候，我都说到这个话题，就是缺什么不能缺德。这个缺德，说这个缺德不是骂人啊，这不是骂人。这个义德啊，仁义礼智信嘛，这个义德说的就是肺啊。用另一句话说，呼吸系统，就是呼吸系统你不能缺了，气不能弱了啊。人活一口气啊，人活一口气。那么这里面说的义德，说因为他这个德行的问题，就是仁义礼智信的那个义不足了。那么义是什么呢？义就是义务啊，是责任呐啊。那么这种责任好多，什么孝悌忠信啊，累义廉耻，这就是我们说的叫什么呢？叫八德啊，叫八德。这里是什么意思呢？这里其实说的是一种承担，在家里面啊，孝悌为重。孝是对父母，这里这两个字可能有些人都闹不明白，什么是孝？孝是对长辈、对父母的那种孝顺啊。悌是什么？一个竖心加一个弟弟，那个弟。悌是什么？是对兄弟姐妹的爱啊，对平辈的人啊那种爱。那么在社会上呢，讲的是忠信啊，讲的是忠信，为人要懂得累义廉耻
这是做人的原则呀。有很多人这个一得一缺失了之后，有的时候他做的事儿，你看一看，他就不太像人，他不太像人。说六道就在人间，你看着那个人长得人样，但做的都不是人事儿，你说他是人吗？不是人。所以这个是德行的问题啊，是德行的问题。那么这个义德啊，它不足或者缺失啊，肺阴就不足了。肺阴不足，就是肺里面的那个津液啊就不足了。里面肺怕燥嘛，肺怕燥，津液不足了之后，里面就开始干燥了。一干燥了之后呢，再加上有虚火往上一走，它就咳了。这里面呢，主要是什么呢？主要就是它的阴德不足了它就会出现咳喘咽部痒。痒是什么呢？我在前面的课我都讲过，我都说过，痒是风的表现你知道这里边有没有风？它痒不痒？你为什么呢？你这个皮肤瘙痒就是皮下有风腠理之间有风在窜动，所以说你就痒了还会出现鼻子不通这些现象。你比如说这个鼻炎在上一节课的时候我们讲过这个鼻炎这些症状。这其实就是内在的那7只小狗的感觉那7只小狗的感觉也是你气魄的感觉这个当然了，义德的缺失不一定是你这一世所谓的。有的小孩刚生这个没几天他就开始咳有人说哎呦他怎么生下来就缺德不是，这就涉及到他祖辈的问题，或者涉及到他的累世的问题可能是你累世的缺失，也可能是你祖辈的缺失。那么体现在你身上的只是一个果报说你累世的那种缺失，义德的缺失，阴德的缺失，和你祖辈的缺失，最后它形成一个果报在你现在这一世的身上这就是因果报应这就是因果报应。那么所以说为人一世一定要广积阴德，慈悲善念度一生一定要慈悲善念，你这一生才能好好活着一定要谨慎那么关于咳嗽的本因部分呢，由于太玄妙了这里面而且很深这个东西特别在现在这个氛围里面不可以在公众场合讲的很多因为这里面就太深奥了涉及到很多多维度的东西很多这个多维度的东西。咱们是3维度嘛，那你如果要进入到更多的维度，像4维度、5维度，甚至10维度、20维度的它里面有好多的原因在里面那么在这里面呢就不涉及的太多了，就不说的很多了。那么如果谁感兴趣的话等面授课的时候咱们再详细的去分析它。如果机缘巧合的话也可以领着你进入到多维空间里去看看生命的本质去看看生命的本质。好了，刚刚说了咳嗽的3因，现在我们再探讨一下支物流注。我刚刚说过了嘛，说什么时间咳嗽它都有一定的规律，而且这里面会涉及到某些器官那么子午流注与咳嗽的脏器损伤有很大的关系也就是说什么时间在什么时间咳嗽就很重，那就是哪个器官气弱所影响了肺部功能那么根据以往的这个经验呢，咳嗽与12时辰是有着密切关系的这与人体的小宇宙与外在的宇宙的气流它交换是有关系的。人活一口气它并不是说你呼吸的那口气其本质是你内在的气流的子午流注你内在气流的那个子午流注，就气的那个气头
气在身体中要运转的时候，它有个气头，就像这个钱塘江上面那个潮浪涌一样，它有个头啊，它有个头。那么就一般的经验来说啊，一般来说啊，这个肺热盛的咳嗽，就肺热很大很多，肺火很重的那种咳嗽，一般都在清晨啊，那么肺和胃它热盛，这个咳嗽一般是上午，就午前上午好咳嗽啊。那么阴虚之咳呢，如果它要是阴虚的评判的一个标准，最普通的就五心潮热啊。我这在以前课我说过啊，手心脚心热，心烦心热啊，这是阴虚。那么阴虚之咳一般都在晚上，在夜间，他偷着咳啊，睡着了之后他就开始咳啊。那么伤食之咳，就是比如说你这个吃多了，伤了胃伤了脾了，这样的咳嗽一般是在五更啊，咱们叫五更咳。有些人说什么是五更啊？几更他都弄不明白。那说三更半夜啊，三更是在哪呢？是子时，11点到1点，这是三更；1点到3点，这是四更；1点到3点，这是四更。那么3点到5点，这是五更啊，所以说这个时候的咳嗽就是3点至5点，就是咱说的那个寅时啊，这个时候叫五更咳。如果要是腹泻的话，这个时候叫五更泻啊，或者叫五更便啊，说的就是这个意思。那么咱们这里面啊，绝大多数学员不是专业的，所以说我只是简单的说一下，这个什么时间什么器官会出现什么样的改变啊，机能的改变啊，不用深究，为什么呢？你知道就得了，因为咱很多人不是专业人士，说多了也没用，不说吧，有些人觉得吃不住，觉得老师啊怎么讲了一顿，你这我也没讲明白呀。那么子时的咳嗽，半夜11点到凌晨1点，这叫子时。子时跟胆寒有关系啊，是胆受伤了啊。多因是什么呢？着凉内寒积食阳虚这都可以造成它的受伤啊。那么丑时是1点到3点，凌晨的1点到3点，这个咳嗽一般是肝病之咳也叫肝咳。这个肝是肝胆相照那个肝，不是这干巴巴那个肝啊。那么寅时是3点到5点，这个时候是肺咳，肺气虚啊。这个时候咳嗽3点到5点，就是咱说的五更咳的时候，它一定是肺气虚啊，那么卯时是早晨5点到7点，叫什么呢？大肠咳。这个时候咱们早晨起来的时候，一般5点多钟要排便了。为什么呢？内部的肠开始运作了，开始动了，这样是它粪便开始往外推了，它就开始偏啊。这里面肺跟大肠相表里嘛，所以说这时候的咳多是大肠积热了啊。肺气虚也可以造成这个时候的咳，但是更主要是在大肠里面啊，它是积热了。那么辰时是早晨7点至9点，这个时候是胃咳啊，一般都是热痰，咳出来都是黄痰啊，这是实火咳啊，那么巳时就是上午的9点到11点，这时候是脾咳。脾咳一般的跟脾气虚有关系，也跟肺热有关系。不过这个平时
脾咳的人很少啊。为什么呢？因为这个时候是生物钟最旺盛的时候，上午9点到11点的时候是你生物钟最旺盛的时候，所以一般呢它不至于咳啊，一般它不至于咳，这里就不是去细说了啊。那么午时啊是中午的11点到1点，这又叫心咳，这个也很少啊，这也很少，就不去研究了。那么还有个未时，未时是下午1点呢到3点，这是小肠咳啊，也是阴虚内热啊，也是阴虚内热。还有个申时，下午的15点到17点，这是膀胱咳啊，这是膀胱咳，阴虚啊，膀胱有热，这个好办，这个不要去治咳嗽啊，用点这个黄柏类的，把这个膀胱的热泄了，它就好了啊，它就好了。再是酉时，酉时是下午啊，17点到19点，这时候是肾咳，肾咳主要是肾阴虚造成的，这个时候不要去治咳嗽，去补肾，把肾阴虚给补回来。6味地黄丸是最好的啊。再往下一个是戌时，戌时是晚上19点到21点啊，也就是现在这个时候，这个时候是叫心包咳，心包咳一般的很少，这个时候咳的人很少啊。再就是亥时，亥时是晚上9点到11点，这是三焦咳，三焦咳主要是你三焦系统阴虚了啊，三焦系统阴虚了，这样的咳嗽也不少，就是睡着了之后，有的时候都能咳醒，这是因为你的三焦受寒了啊，或者是三焦阴虚了，都会出现这样。那么上面呢，我把这12个时辰的咳嗽的主要的原因，主要的东西我都说了啊。这个不要去，如果不是专业人士啊，不要去刻意的去把这东西去研究它，没用啊，没用。你只知道咳嗽的本质啊，只有2种就行了啊，更不要去啊。有的人一咳嗽了，哎呦，对号入座，老师讲了哪个时辰什么时候咳嗽，我是不是那个地方出问题了？不要去对号入座啊，因为你不是医生，你不是专业人士，你不要去想这些东西啊，知道就得了。那么咳嗽的本质啊，就是一寒一热，就这2种。你记住了寒咳的特征是什么呢？是干咳，痰是白的，苔稀啊，痰稀。热咳的特点，它的特点是什么呢？是重咳，痰是黄的，痰稠啊。生活中啊，你就记住这2种咳嗽就行了。而寒咳呢，它的主要的原因呢是身体虚啊，寒凝趁虚而入了。你要是摸脉的话，能摸得出来，这个脉啊是浮脉，很紧啊，舌苔啊是薄白的。治疗的时候呢，以疏风散寒、宣肺止咳为主啊，三熬片啊，咱这个什么药房也有卖的啊，三熬片，熬是一个屉首加个幼儿园那个幼字啊，三熬片就可以啊，止漱散这都行，通宣理肺丸这都可以啊，这都可以。那么热咳的主因是什么？热咳的主因它和寒咳正好是反着的，它是风热犯肺了。风热一进去了之后，犯肺了之后，它那个痰火啊，它阻塞了啊。这个它俩的一个区别特点呢，这个热咳啊，一般都伴有咽痛，就是嗓子痛啊，这是它的一个特点，也是热咳和寒咳之间它一个区别点啊，一个区别点。就像说风热感冒、风寒感冒，它的区别点就是一个嗓子疼不疼啊，这个咳嗽也是这样的啊，也是这样的。那么热咳啊，这个它的脉象呢，是浮脉、数脉，而且兼有滑啊，兼有滑脉在里边啊，舌红苔黄。那治疗的时候啊，以疏风清热为主啊，宣肺止咳。你比如说像桑菊饮啊，蛇胆川贝叶、咸竹粒
还有强力枇杷露，这都好用的啊。还有清开灵颗粒啊，羚羊清肺颗粒，这都可以啊，这都可以。那么适当的再喝一点什么桑叶菊花芦根茶啊，桑叶菊花芦根茶，就是桑叶10克，菊花5克，芦根10克最好是新鲜的芦根啊，芦根10克。然后如果没有新鲜的这个药房的那个干的也行啊，也行，给它好好泡一泡，用这个茶喝了之后，它也就很快就不渴了啊，就很快就不渴了。那么不管是寒咳还是热咳呀，它的本质都是肺气不宣了。那么平时啊，要多用一点这个冰糖雪梨来调整一下肺气，润肺啊。主要是润肺，肺啊它需要水啊，需要什么水呢？需要气态的水在里边，所以说要润啊，一定要润起来。那么这个冰糖雪梨的方子啊，我跟大家说一下啊。雪梨2个，这个雪梨啊要去皮去核，切成丁啊，切成丁。那么天冬和麦冬各10克啊，如果咳嗽的话，再加10克的川贝母啊。如果要是不是咳嗽，就是为了养肺嘛，你就可以不加它啊。那么先将这个天冬、麦冬、川贝母一起煎煮20分钟，然后把那渣去掉，再加入雪梨丁啊，煮5分钟就行了。加雪梨丁，然后呢再加上适量的冰糖啊。糖尿病的你不要加冰糖啊，糖尿病的人你别为了加冰糖，就这样就行。然后呢再一起煮沸2到3分钟就行了啊，一起把它煮开了2、3分钟，然后喝汤吃雷啊，一天呢2到3次就可以了。好了，以上讲了关于咳嗽的分类和治疗的方法啊，当然了，这些只是浅层次的一个认知，作为这个保健养生的知识啊，在生活中是足够用的。但是呢，如果要是说一些更深层次的这个诊疗，需要1对1的面诊，你不可能说这样说了之后就把咳嗽治好了，因为咳嗽是一个很大的病，从古至今这是个很大的病啊。只有1对1的面诊才能够有的放矢的治疗，它是这样的。那么有更多的诊疗的方法以及治疗的方法，我会在以后的面授课中与学员分享啊。我会更加深入的去告诉你，去教你怎样去看它的本因，从它的本因去看它这个病能不能治。病有可治的，有不可治的，不可治的病不要逆天道，可治的病一定要伸出援手拉他一把，让他好好的活下来。人活着不容易，人活一口气，让这口气绵绵长长的呼吸下去。好了，今天这节课就讲到这儿。那么剩下的时间，你们用文字提出问题，我用语音回答你。好，谢谢大家。这位学员说，早晨3、4点钟的时候有一面鼻子不通气，问是不是肺气虚，但是他不咳嗽。咱们这节课讲的是咳嗽，不咳嗽的咱们以后私聊或者是其他的咱再去聊它，因为这个时间很宝贵的。这位学员说，肺结节的咳嗽怎么治？这个他需要去看他，他需要去面诊他。你这样说了，我说你怎么治，他不负责任，因为我都没看到人。另外一个，肺结节不是个简单的病，肺结节的病不一定在肺上，也可能在脾胃上，因为土不生金容易造成里面的肺结节。这位学员说，可不可以用我刚刚讲的雪梨汤去调整它？你试试看呗，试试看。它是一个养生的很好的方子。这位学员说，一到冬天的时候就咳嗽，脉浮脉缩，这应该是
肺气虚、肺气不足。这个肺气不足啊，用一点这百合固金片，吃几盒就好了，因为这个把肺气给补上来就好了。这位学员说家里有老人、有长辈的，早晨或者是这傍晚这都有点咳嗽，问用那个雪梨汤可不可以？另外用不用看医生？你看医生跟吃这个雪梨汤没关系，你该吃你的，该看医生就看医生去。因为这个老年人呐，肺咳是很正常的，因为肺气不足嘛，身体自身的机能也弱化了，所以说你刚去看医生啊，你去看医生，那么这个冰糖雪梨，喝了吃了，肯定有益无害。那这里头老年人一定要注意他血糖，你如果要是说这高血糖的话，你尽量不要放这个放冰糖。这位学员说，痰多是肺的原因吗？不一定，痰多啊，往往是脾化湿的能力弱，痰湿啊，化不了气，分解不了它，所以它就积在里面了，形成了痰。那么你这样呢，你也可以用一些祛痰、化痰的药给他用一下，看看他会怎么样。这位学员说，每天早晨3、4点钟醒是什么情况？3、4点钟醒跟咱这堂课没有关系啊，咱讲的是咳嗽。你说3、4点钟醒那是你睡觉的事儿，我在失眠的那节课里面讲了，你好好听一听。好了，这节课啊我们就讲到这儿了。你们有什么问题啊？可以继续用文字的方式提出来，我抽空来回答你们。好了，这节课我们就上到这儿，谢谢大家。这位学员说，今年的感冒很多，咳嗽也很严重，是不是跟今年的五运六气有关？这位学员很内行，是的，跟今年的五运六气有关。今年的五运六气的4天是这个少阳向火4天，火往上走之后呢，熏肺、肺咳，就是这个。关于五运六气的课，我会以后通过面授的方式，和业内人士去说，因为业外人士啊，他听不懂，业内人士真正能懂的也没几个。所以这是不是一个这是应该是一个小众的课程。我会以后机会成熟了，我会用面授或者是网络面授的形式跟大家具体的去讲一下。这位学员说，日常的生活中可不可以用我推说的那个雪梨汤作为这个保健养生的这个东西去经常喝？这个可以的啊。这个可以的，因为它只是滋补你的肺阴啊，让你肺里面的水更多一些，更充分一些，这样就不咳嗽了。这是一个很好的想法。感谢您的收听，敬请期待下一次乐陈子老师的道学课堂。请点赞、订阅以及开启小铃铛，以免错过下次的精彩课程。